装起搏器的阿姨哈，还有好多，有无人机吗？有两个无人机。哇、哦，有穿越机吗？一个没有。有单反吗？单反当然是有的。哦，算了。镜头有几个哈？那大概七八个吧。哇！哎呀，再炫富，炫富，炫富！140块不到，余胖今天将在万隆体验5项户外运动。什么皮划艇啊、探洞啊、丛林穿越啊，还有跳蓝洞衣啊，全部 TCK 这边会开车来酒店包接送，必须要体验一下亚洲的户外天堂万隆到底是个什么样。开始今天的户外体验。这两个小姐姐也是我们中国的，她相当于是一个中国团，她们是广东的，我们是重庆的。好，我们这个纯中国团从 TCK 旅行社正式出发啊！余胖开始在万隆浪起来。到了 TCK 的窝子啊，这是他们整个的来体验的一个场景。开始准备下水了，在老挝的古晋河徜徉。在万隆招牌的山里面开始丛林穿越。别刹车，丛林穿越啊，好刺激，才飞了两段，现在又开始在原始森林的上空徒步。我现在所处的这个山就是大家经常在影片里面看到老挝这种招牌的万隆的那种风景哈，我就在山里面。哇，哦，这个好高，这个好高。快来回回首，到时候在我的视频出现，求个关注，跟着鱼胖浪浪浪。哎呦，帅！在这里排队，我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位阿姨有4个支架。那位阿姨装着起搏器啊，都是70-80岁这种年龄，还在自驾来老挝玩户外，在万隆，我真的真好，神经病，真的佩服佩服。我感觉我40加突然就真的就是个零零后的状态了。慌不慌？不慌，我帮你慌一慌。来来来，晃起来。贵州的哥们儿，啪啪。啊、现在是垂直，垂直啊，直接掉下去。我有恐高的。哦，那是一个什么很废的废物吗？虽然说不是很废，但也差不多了。加油！小贝算废。加油，你是最废的。加油，是最废的。你是最废的。这样子。慢慢 ，slowly。Slowly。余胖结束第一项丛林穿越的活动，被吓得前列腺都有点痛了。接着继续浪。好，余胖开始 TCK 的午餐了哈，一个面包，法式的面包，米饭，还有一个小烧烤。小烧烤里面看不出有什么肉，可能中间这两坨是鸡肉吧，吃吧。100多块钱人民币是吧？已经很良心了，在重庆也就是徒个步，然后自己还要带入餐。西南爱滋的朋友，中国好队友，哎呀，把我们所有人照顾得好好，还给我们拍照，干杯干杯。我们下一站哈，不知道干嘛，反正就是玩玩玩，浪浪浪。对，有僵尸。叔叔，你是哪的？阿姨，装起搏器的阿姨，你是哪的？从上海飞来的。从上海飞来的啊？啊，这个是重庆的，这个是广州的啊。广州的，广州的。你们是哪的？西双版纳。咖啡有瑞幸好喝吗？这个老高啊，等一下，我给他戴上口罩，戴上。大妹，大妹。这个小哥哥和我一样，是一个假的西双版纳人哈，他是重庆东县的啊。只有那两个小姐姐哈，是整装班纳华。好，我们到了，在那个备胎上面漂流啊，只有老挝才能够体验到。余
放开始第二项活动，在轮胎上面漂流。鱼胖要穿得动，鱼胖相当于搭着这个备胎，从这个洞子里面穿越进去，这就是户外的体验，必须在万荣拉满。车主长，这个必须。好恶心哦！好恶心哦！确实很像啊，像动。多少钱？5万。我现在最好吃的是这个小蜜蜂，嗡嗡嗡嗡嗡嗡嗡的幼崽。酸的，酸酸的，然后又苦，但是那个嚼的又很有那种就是 QQ 肉的，像在嚼塑料的感觉，好怪，烤的还是很香，味道不是很好。这个是什么呀？这个是什么？它肯定不好吃。这个叫什么？什么虫？卵，看着挺瘆人的，但是我还是体验一下这个味道啊！还是中国人说的，来都来了，尝一下。没啥味道。就是吃那种虫卵的感觉，就是高蛋白，没啥味道，咸咸的，而且里面的水真的还很多。好，鱼胖现在在万荣的奈何桥，这个桥的话晚上亮着灯超出片，因为之前我看南部拉邦有人拍，而且很有感觉，这种竹木桥。鱼胖今晚在这里吃一下老挝的火锅，上面是可以烤的，两边呢是可以煮的，边烤边煮。好，如果说大家不喜欢住情侣和陌生人在一个房间里面，六张床，鱼胖现在也给大家找到一个含早餐的一家160块的一个当地的酒店，整个这种风格的感觉啊，就像回到了90年代那种感觉。这也是目前万荣普遍的一个状态，但是所有的一切都很原生态。看这房间，大量的木质作为装饰，整个房间干干净净的。看，这就是卫生间的一个情况。你说要怎么精致，和目前国内流行的什么雅朵啊、全季是没办法比的。好，它一共7层楼，就是这样一个竞争的项目。现在呢，下面还有个泳池。这是鱼胖在万荣住的第二天，酒店前台的小姐姐还是很热情，提前让我8点钟就入住了。他们正常的话是下午2点才能入住。鱼胖为大家打探了一个住宿的情况，你可以选择廉价的50块钱不到的青旅，也可以选择正常的酒店，最贵的也有，最贵的是500多块钱基础入门版的酒店。鱼胖的分享160块钱，关注鱼胖，让你对老挝更有想象。